了一下，弄一个。吓我一跳啊！到欧洲，欧洲是在西边吗？不是，在哪儿？北边。欧洲是北边吗？西北地区吧。也算啊，西北这方向是没错。地球的西北地区，到加利亚是这么路的。到希腊跟意大利啊，这次10月12号，磊磊娜娜啊，走进希腊意大利12人的浪漫之旅再次向各位。二位好，一会儿呢，我们去县城。我有一个那个社保呢，我现在系统里面我有两个身份，我去核实一下，要注销一个然后一会儿我们就开车去市里边民政大厅，对吧？民政服务大厅，然后去看看，然后拍视频吧。好。